大家好，我是陈老师。我们本集的专辑的主题是晚上念经会不会招来不好的东西哦？大家所谓不好的东西什么呢？有些人是说孤魂野鬼啦，或者是一些怀有恶意的众生啦、阴魂啊什么东西的。其实老师在这边要先讲一点，我们人处在这个人间界这个地方、它是一个多重次元同时存在的哦。有些人是说那个众生在地下，神在天上，其实这个是有点误解的。但地底下它没有空间，没有空间的地方它是没有办法做运作的，所以是说人灵两界它是同一个空间里面的不同次元。所以说你今天无论做早白天晚上哦，那大家都是同处在一个空间里面做活动，通常都是这个样子的，不会是说他们在地下然后跑上来乱、这个是一个误解，这是一个误解、我们是多重次元同时存在的、我们需要是什么？相互尊重、回到主题，那这个念经会不会招来不好的东西？念经是一个好事，为什么会招来不好的东西呢？各位，不好的东西的定义是什么？比如是说它影响你的运气，影响你的家运、来吸取你的福报，这个我们才会称它为不好的东西吧。你不会家里拜祖先、他已经是另外一个世界的人，然后你说他是不好的东西吗？不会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不好的东西就是对我们有负面影响的。那念经会不会造成这些负面影响的？其实这是一个误解、有去念经的人他们都会知道，无论任何经文都有几个主轴。第一个宣示性，比如说我们唱的护身咒、金光神咒，这些都是一个宣示性，我是什么样的人、那什么样神来保护我、那这个状况就宣示性的。第二个就是意义性的。什么叫意义性的呢？他跟你讲一个道理、比如说什么心经，空不异色，色不异空，诸法度是诸法度、比如说阿弥陀佛经、或者是普门品，或者是妙法莲华经，或者是金刚经，他都跟你讲一个，从一个故事去引导你一个道理。那从故事引导的道理，它最主要是什么？观念的传达。所以说念经，在老师之前我们的影片中有讲到，念经是为了什么？洗涤你的心灵，提升你的静雅跟智慧。那对众生有什么帮助？你回向给他，那他有什么帮助？念经是什么功德？念经的功德就是洗涤你的心灵。那往生者，那跟我们人类不一样。我们这活人啊，我们活人不一样。不一样哪里？是我们有肉身，我们可以思考，我们可以用思考理解学习转念、让这个人的静雅提升。所以说也因为这个，说人的科技会进步、人的社会会越来越繁荣。但是在另外一个世界不一样、他们的怀抱的怨恨死的，他就一直怀抱怨恨，怀了喜乐死的，他就提升佛界、怀了慌乱死，他就一直慌乱下去。为什么？所以说人工狼工上西狼底。什么叫西狼底？就是底底这样想，不再会转弯，他认定了就是往前走。但是他今天这样在这边会听到的是，在世间上杂处的，没有去报道的，或是没有参加轮回的，或是没有去该去的地方的，他在这个世间上就会开始什么，就我们所说的孤魂野鬼。他会心情很愉快吗？也不会很愉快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漫无目的。当肉身没有肉身可以老去的时候，你的生命有意义吗？就是非常的痛苦。这个时候他听到经文，原来这个世间有另一个道理啊，原来佛在这边，在这个道场，那他讲这个道理，借由这个人讲出这个道理，我明白了，那可不可以带我去我该去的地方，或是带我去修行？他就变成一个很好的一个中继站啊，道场啊，或持经的就很好中继站，他就可以怎么样，让听到的众生都能够感受到这份温暖。不能感受这份温暖，有机会可以什么？有机会可以成佛，有机会可以真正的往生。为什么要往生？就是这个生命结束，再往一个新的生命，我们称它为往生。所以说，今天念经会不会招来不好的东西？它来不好的东西来干什么呢？它当然是希望我能求到好的东西。这三界之间每一个地方，它都是有一个规范在的。就拿一个不是很好的例子来讲好了。如果今天我们在假设布鲁克林区。里面有一个 homeless、这个无家可归流浪汉，他非常的饥饿，然后你去刚刚从超市买了一份食物出来，在那边大口大口嚼着吃，刚好经过他会吊起来狂揍你一顿，把你东西抢走吗？
有可能会，有可能不会，但大部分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做这件事情，你的下场就是另外一种，你就只能去 jail， 你就只能去牢里面了，你就没有什么人生了，对不对？那三界之中，好、哦、像我们的明灵二界也会有这样子，但是他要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他就权衡，我做这件事情了，我就会被抓走。那当然，在另外一个世界的律法，哦，是比较现实的，就是他没有跟你讲情面的，错就是把你该去做的刑罚，没有办法有什么贿赂啊，什么关系啊，没有。哦，各位记得，哦、在幽冥界，哦、在灵界幽冥界，你的审判是没有跟你讲道理的。你就是错了就是去受罚，对了你就去成佛，哦，那不对不错的还有机会挽救的，就让你去轮回，去赎你这些罪，或是享受你的果报，这都有，哦，所以说这个事情去把它怪是说，哎，念经会招来不好的东西，这其实是一个谣言。这么说好了，今天如果人家要搞你，你在路边打个喷嚏都会出事。这个是看人，是单纯的个案去看。当然，网络上还是有人说是说，哎，他念经，结果他觉得家里的磁场变了，很多孤魂野鬼都跑过来聚集。郑老师这边要澄清一下。首先，一个房子它容易聚集孤魂野鬼，它跟它的风水是有关系的。哦，这个是我们在学堪舆学的时候，因为我们的风水是跟我们的磁场、哦地脉是有很大的关系。有些时候你的，比如说像我们掌握的城门诀，或是悬空，啊，或者是飞星，这些方式我们可以算出来，是说，因为你这样做想会容易让这个磁场，负面磁场在你这个房子的某一个地方聚集，所以就容易会看到这些特别的，比如说那特别灵界的众生，啊，特别那些那种众生特别聚集在这边，比如说我们见过有些房子里面特别会在定时那个地方，之前没有，就看出来有一个穿红衣服的女鬼在那个地方。那这个我们可以算出来，哦，因为你这个地理风水会让它形成这个显象在这个地方，哦，通常我们改了之后就没有事了。那再来回到重点，就是念经时候这么多阴魂过来听，那会不会对我们有影响？第一，哦，来听的他得到温暖，有些人明白了他就走了，有些人不明白了他多听几次想去了解一下这个道理，哦，他都想要留下来了，你觉得他留下来他觉得很快乐，你觉得他会来去砸自己的好的要到场的地方吗？就像我们今天可能是有一些寒士，哦，他今天有这个地方可以来有些东西可以让他饱餐一顿，他会吃了一碗然后把整个锅子砸了让他自己下一餐没得吃吗？不会嘛，对不对？他当然是说，哎，大家都可以获得这个温暖。那自己会不会有一些心怀，就会有些人会不会贪心，就说啊，那这个场子我霸住，那他听经他就是为了解脱，他霸住意义是不大的，他霸住这个场的意义是不大的。再而如果他今天在这边想一直听这个经，他就觉得喜乐，他想慢慢转换变成好的灵体，只是他还没有决定要成佛。这时候如果外面有一些不善良的人来，那你觉得他是会让别人来破坏他这个修行的道场，就是我们诵经的地方，无论是家，无论是坛，或是道场，还是说他会，哎，不行，这个地方这个是一个修，这个居士很棒，他在布施这个经文的功德，你不可以来影响。当然你诵经的时候诸天善神也会看顾着你。那这样就变什么事情呢？这样就不就变成是说来听经的众生，他本来是一些 homeless， 本来是一些孤魂野鬼，听经之后才有所提升，然后他也会帮忙的维护这个道场的神圣，所以说他也会变成什么，转变成你的诸天来守护你。所以说有些人去说念经会招来阴魂，这其实是一个错误的理解。如果这个东西是好的，那它只会让每一个人都好，每一个人都好，哦，比如说我们的一些很好的基金会，他去布施这些饭菜给这些我们的街友，那你有见过街友吃完饭之后把他锅子全砸了吗？不会嘛，也没有街友说好，这个东西藏着是我的，你每天只能煮饭，然后你不煮饭我砸了，砸了人家也跑了，也没用啊。就说既然是好东西，大家就喜欢源源不绝，不会众生再怎么细量底，他们也是有智慧的，就是说什么该做，哎，这个东西感受到了，他突然醒悟了，哎，这个佛法的温暖，这个道法的温暖很好，所以说我们就要好好的护持这个居士在诵持。说无论如何，这个力量，哦，这个经文的力量对人的静雅提升、智慧的洗涤是很有帮助的。
那当然你对于另外一个世界的众生，他们也是更大的帮助，因为他们从其他地方得不到这样的力量，得不到这些的好处，哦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那当然会不会还是有一些想法说啊，我哪一天来的不是一个会去想的众生，来一个是一个恶霸什么的。其实哈，我们在诵持经的时候，所有经的前后都会有，比如说安土地咒啊，哦，南无萨满多母佛，唵嘟噜嘟嘟也说哈，或是你可以多念一个金光神咒，在经的前面或后面，那其实也就没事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上天就知道，哎，你这边有一个很好的道场，很好的诵经的地方，那我们会来给你保护，就像家里安保全一样了。哦，这个不是很好例子啊，哦，不是说神明是你的保全，但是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做法。所以说大家诵持经典，哦，每天要去修行，就像我们基督教每天都要祷告，跟神明有着联系，都是一个很正向的一个作为。好，哦，请问各位不要把经文变成是说啊念经，然后哇靠，像那个电影一样念经，然后整个地方噼啪噼啪啦的，哦，那个是错误的想法。它是一个温暖力量，它不是来伤害众生的。如果把经文力量是来伤害众生，那这个东西太可怕了，因为它念来伤害别人的，这对吗？这不对嘛，是不是？好，哦，那希望各位，哦，都能够勤行，每天花5分钟10分钟勤行，无论回向给自己，回向给众生，回向给父母，回向给你的冤亲债主，让他们都能够听到闻经听法逍遥自在，能够让路过的众生，因为可能一个机缘，就像我们世尊，他是看到路有动石二十骨，所以他就发愿出家，他解脱成苦，所以那个就是一个机缘。那如果你今天持经每天持诵，让很多人都有得到你这个机缘，然后他化身成佛，那他因为你这个机缘他成佛了，对你来说是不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福报？为什么？因为他会感谢你，他也会把他福报给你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本来从很痛苦的地方成功了，他成度化成佛了，他就会保护你，变成你的诸天善神。好，这个东西好，我们一定要正确的去面对这个宗教观，或者是面对这个经文的看法。电影不是真的，电影肯定不是真的。哦，电影那些东西跟小说里面的，他们是一个特效。这个世界之广之大之深，绝对不是是说好把经文摆那边，然后大家就是非常忌惮，它是好东西。我们要认定经文它讲的是好事，讲的好观念，哦，这个就是对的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话题就是晚上念经会不会有什么招来不好东西？哦，结论就是不会，多多益善，请各位我们要勤行，把这个好的事情，哦，我们不分哪一界，我们都要把它布施出去，做好法师。你懂得舍这个时间来去做这些事情，帮助他人，这就是我们无形的福报。做福报不是只要花钱，你又不愿意花时间，又不愿意花精力去把这个经几百个字经念完呢？就看你自己了。我是陈老师，我们下次见。